喂呀 ，ice cream 嘛，喂呀 ，ice cream 嘛 ，ice cream 去楼下买嘛嘛嘛。不要吵可以吗？喂呀 ，ice cream。不要吵 ，ice cream 啊。妈，妈，我要 ice cream。妈，我要 ice cream。好了好了，买给你了。你不要哭了，我就买给你。乖乖乖，不要哭了，不要哭了。妈，我要两条 ice cream， 两条。我要吃两条。哇，你得寸进尺啊你哈！我半条都不给你。妈，我要两条，我要两条。没有 ice cream 没有，哭吧哈。爱的，全东南亚第一个教你怎么用 YouTube 赚钱的网上课程，有兴趣的学生请点击一下链接报名。谢谢大家收看我的 video， 你们小时候是不是有哭过呢？我们也要谢谢妈妈的细心教导。妈，我的 ice cream 呢？没有 ice cream。